是那个拿这个对角度啊，这个现在是拿这样才能进去。下面就越细啊，刚刚那个粗的已经被我们清完了，但剩下下面就比较细一点，看到没有？那个屑就不一样的。因为刚前面最粗对，前面粗的，马达那个对，一定是细的。但没关系，反正这一台都是可以做这种，这一台反而是越做细的，对，比较轻松一点。对对，越细的你再怎么挖，对，老实讲，一定挖不掉。对，对吧？对啊。我现在用的是短的，所以到时候这边还有一个铲子会比较轻松一点。抽满了就是拿起来就好了。拿起来放，它的管压。对对。